一条视频带你搞清森林狼本赛季为何战绩增长，唐斯的离开影响究竟有多大？他们又该如何补齐空缺？点赞加关注，来跟阿宇一探究竟。今日狼队29分大胜湖人，一拳把洛杉矶打回了现实。狼队开赛季战绩不佳，目前仅10胜10负，50%的胜率只能排在西部第11。在大众眼中，他们的战绩差是因为进攻端效率低下，但其实并不是这样。本赛季狼队每100回合的进攻效率112.3，排名联盟第18，而上赛季狼队的进攻效率是114.6，排名联盟第17。他们的进攻效率下降的微乎其微。狼队上赛季之所以能排在西部第3，并且与第1的雷霆只差1个胜场差，本质还是他们的防守太出色了。贯穿上赛季一整年，狼队每100回合的防守效率108.4，是实打实的联盟第1防守强队，力压凯尔特人、魔术和雷霆。而本赛季狼队战绩不佳的根本原因也是出在了防守，他们每100回合的防守效率下降到了111.4，只能排到联盟第9。防守效率下滑严重的根本原因还是因为休赛期狼队送走了唐斯啊。之前有唐斯，他们可以让唐斯1对1顶防对手中锋，让戈贝尔对位对手的4号位，从而充分发挥戈贝尔的协防覆盖影响能力。戈贝尔也成功铸就了明尼苏达的铜墙铁壁。常规赛当戈贝尔在场时，每100回合球队的净胜分正5.0，狼队首发5人组里的最高。而到了季后赛，戈贝尔在场时，每100回合的净胜分则是来到了夸张的正16.1，依旧是狼队首发5人组里的最高。这足以见得戈贝尔防守端的巨大作用，这也打破了外界一直以来的质疑，戈贝尔4届 DPOY 在防守端只是摆设，这句话根本不成立。我们只拿数据说话，事实证明戈贝尔在场，狼队就是在大量赢分的。无论常规赛还是季后赛，戈贝尔只要上场，狼队就在赢分。而本赛季狼队的防守为什么不灵了呢？原因也非常简单，因为没有唐斯了，交易来的兰德尔无法长期顶5号位，戈贝尔的协防影响力因此无法发挥到最大化。而戈贝尔恰恰就是狼队防守端的基本盘，他在防守端无法发挥全部实力，狼队防守效率下滑是必然的。想要解决这个困境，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让纳兹里德打中锋，直接对位对手的5号位。但这就会陷入一个悖论，里德打首发，谁来打替补中锋呢？高价交易来的兰德尔打替补不是屈才了吗？第二个问题或许还好解决，但第一个替补中锋的问题只能通过交易补强。现在阵中的替补中锋卢卡加尔扎实力只够打垃圾时间，狼队在交易截止日前最好还是要交易来一个合格的替补中锋，以备季后赛的关键战役，他们可以放心大胆的把里德摆上首发。狼队今年的目标依旧志在争冠，狼队在西部除了达拉斯独行侠，打其他球队都有不小的胜算，哪怕失去了唐斯，狼队也依旧是西决队伍。如果视频反响良好，阿宇还会常更森林狼新赛季的比赛，点赞、关注加收藏，一键3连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！